弟兄姊妹早晨，我是李美宜传道，又来到新的一天，感谢神让我们可以阅读祂的话语。今日和大家分享的经文是路加福音三章一到十七节的内容。本段经文是讲述施浸约翰在旷野传讲叫人悔改归主的呼声，强调人信主和不信主最后的结局，藉此说明接下来耶稣基督福音的工作在救恩计划里面的关键性。段落的开首先交代当时政权的架构，说明约翰的传道工作是处于一个艰难的时期，但上帝救恩工作仍能在这个境况下面按他的心意成就。约翰在旷野传讲有关末世的信息，约旦河一带这个短语在七十士译本用来形容所多玛和俄摩拉的地方。路加用这句短语让人联想起神救恩工作的目的，就是要将信他的人从罪恶中分别出来，并且受浸归入神的里面。约翰所做的一切都是呼应以赛亚书四十章三到五节先知的信息。在这里路加要宣认约翰正在做的是要成就神的应许，过往道是指向百姓回归应许之地的路，这里所指向的是百姓悔改信主的路。所以这一刻约翰所传讲神的道并不是要重温历史的记录，而是要宣告神伟大救赎工作现今要落实进行，他正将一切山洼都要填满，大小山岗都要削平，弯弯曲曲的地方要改为正直，高高低低的道路要改为平坦。神的工作将会震动世界，为万民带来末世期待的天地更新，新的创造。所以路加对于约翰工作的描述，并且将他和犹太人熟悉的应许进行连结，目的是让我们看到神的救赎工作并不会因为地上有敌挡基督的势力而悄然逝去，相反神的计划正在他的时间表里面动工。而神的救恩计划早就包括外邦人，所以凡有血气的，即是所有人都能接受神的救恩。接着经文描述约翰向神的百姓宣告上帝对不忠子民的审判，劝诫众民要立刻悔改，结果只是悔改生命的表征。神救赎工作是要拯救愿意同神建立关系的人，得救并不是凭藉以色列人血脉的成全，神的审判将临到不信者的身上。当众民听见之后，纷纷前来向约翰请教当行的道，所以约翰延伸旧约先知的教导，信徒必须将自己有的和有需要的人分享爱，更强调信仰群体必须正确看待金钱，因为钱财的运用能够反映人心的归向，若信徒能够彼此施恩，真能够见证对神的忠信。同时税吏要守法，不能够取过于当取的，这样他们必然能在主里面被新的群体重新接纳。还有愿意信主的兵丁，不可以强取百姓的财物，强调人在神的恩典下应当知足的教导。最后约翰回应百姓的疑惑，指出自己并不是基督，藉此引申耶稣基督将要到来，并且要用圣灵同火洁净百姓，将属他的民分别出来。因此约翰宣称神威严的审判工作现正展开，再次强调要悔改归主，否则无人能逃过神的审判，因为不忠的民将如麦糠被扔掉，最终会被烧尽。今日的经文让我们看到约翰强调一个机会和一个结局，人能不能够找住信主的机会，直接影响他最终人生的结局，这个是无法前移决定的事。我还记得去年的这个时候，
我见证了两位肢体的朋友和家人信主，今日他们两位已经在天家。感恩当时认识他们的姊妹们和家人找住传福音的机会，更感恩的是当天这两位朋友都找住机会决志信主，以致我们有必然的把握将来大家会在同一个地方再相见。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都是神命定的福音先锋，我们在我们自己的家里面先信主，我们在公司里面可能是唯一的信徒，我们有机会参与不同的服事。这个就说明神向我们显明祂的心意，是要我们告诉我们听全港叫人悔改归主的信息。今日的时代更教我们看清，并不是因为逆境下我们先需要传福音，信徒要赶紧传福音的原因，正如约翰提醒我们，神的救恩计划正在实行，救主耶稣基督的道理既是说明神要成就救恩工作之外，其实更是向我们世人说明末日已经逼近了，所以请不要迟延，赶快传福音，让未信主的人能够有机会找到救恩的确据。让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天父，感谢你在临近纪念主降生的日子里面，透过这段经文提醒我们，不单只要记起传福音的重要性，更让我们透过施浸约翰的信息唤醒信徒知道传福音的迫切性。求主给我们勇气，在家里面，在公司，在邻近我们的社区当中，放胆传讲你的话，为你收割已熟的庄稼。以上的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